吉林松原市路面突然大爆炸，土石腾空而起，一家车行大量汽车被砸，有的基本报废。民众怀疑天然气管道爆炸，官方称水管爆裂只伤一人，真实性被质疑。网传视频显示，6月22日中午1点左右，吉林松原宁江区一处路面发生剧烈爆炸，土石飞腾，宛如炸弹爆炸升起的蘑菇云。附近一家商铺的监控视频显示，发生爆炸地点的疑似一个十字路口，马路上车来车往，爆炸突然发生。视频显示，爆炸后落下的土石让附近一家五八二手车行损失惨重，数十辆露天停放的二手车和新车被尘土和砖石覆盖，其中多辆被砸伤，有的损毁严重。拍摄视频的男子称全废了。视频中可见，有消防车、救护车和医护人员到达发生爆炸的路面。拍摄的市民都认为是天然气爆炸。五八车行旁边燃气管道爆炸，哎呀妈，这车崩的，瞅着，哎呀妈 ，RV4 还有霸道，哎呀，主要是新车呀，这新车白瞎了。瞅着这霸道，哎呀，瞅着咋的？全废了，这受灾，这多严重啊！这得，瞅着，哎呦天哪！全废了，这霸道，瞅着，哎呀，瞅着，这霸道白瞎了。妈，看这车，哎呀妈，这都新车呀，这都是，瞅着这大新车全完了，这回治上了。看看着这大霸道咋的，我的妈呀，看看着板路都磕过来了，这意外呀，真不知道哪个先来呀，是不是太惨了，这咋的，这把喜欢便宜的是不是，想买车的你这把来吧，啊，是不是车况都透明啊，这大霸道咋的，全废了啊！天然气爆炸了，咕咚一下子呀！哎呀，这把车崩的，崩杠杠的！妈呀，这小明的车这后面就崩碎了吗？贺姐一个呀！啥玩意儿啊？那啥呀？那修道那块吗？找气呀，能不能过来呀？紫色的，就是现在会是紫色吗？刚才是红色的，刚才红色的，你瞅那边的天。我一会儿还能，你看看变没变没？哎，变了变了变绿了。看，这什么情况？这什么情况？哎，怎么变绿了？刚才是红的，完变紫。内蒙古的旱情真的是连一个热搜都上不了吗？现在已经是六月中旬了，眼看着夏天已经过半，但是现在还有很多的地方仍然是寸草不生。这个旱灾的面积呢，已经是达到了 45.8 万平方公里，甚至有一些地方是连续三年不下雨。三年不下雨，你想吧，它这个土地完全就是已经干透了，下面一点潮气都没有，一点湿气没有，这个植物是没有办法长出来的，甚至就是已经草根已经死了。就是由于这个草料的严重短缺呢，有许多的牧民不得已只能是去贷款购买昂贵的草料来在家里面喂养，这种高昂的成本让牧民的经济压力非常的大，许多牧民因此就陷入了困境，就这样年复一年的坚持着。老铁们，会看日历都知道今天是夏至，给大伙看看奇观，大夏天的乌兰巴托居然下大雪了，真老耽误事儿了。最近乌兰巴托工厂忙着八成熟牛肉补货，现在这原料和工人全都堵半道来不了，咱也不知道这六月飞雪是什么情况，你们瞅瞅这雪下的。这总理人给动车的6살이 21님인데 인도 불 인게 많아 인다 또 인게 차선 홍골 몽골
арчил байна одоо энэ хэр зузаа үргэлжлэхийг таашгүй тасаа цэвэрлээ тарай. Цэвэрлээл дараа л. Халуун зун 6 сарын 21-нд бас ингэ цас орд юм байжээ. Бүр өглөөноос хойш ингэ орж байна.炸爷，有呼吸感。360能不能放过我？我以前不懂事，下载了一个360安全卫士，结果这玩意儿就跟鬼一样缠上我了。我明明什么都没有弄，我被安了一套360全家桶，什么360解压、360软件管家，还有一堆360浏览器，还有什么360桌面。这360桌面最离谱，这个360桌面在你的屏幕待机的时候，它给你放广告，而且最离谱的是，它根本就没有给我弹过安装的过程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它就出现在我的电脑上了。哪怕我现在一个一个把它们全删干净以后，我的电脑还会时不时的弹出一个小弹框，说您需不需要下载什么360叉叉叉？我你只要一不小心一点了，那全家桶它又回来了。一个赚那么多的公司，就一定要惦记我。